加上马来西亚特制辣酱、大火快炒，不用几分钟，香气四溢的炒粿条马上出炉。这间店老板来自马来西亚，在台经营家乡特色餐厅七年，这次却也成为食安风暴受害者。来大概一般会坐满人这样，对。那今天来大概两三桌这样，对。 就比较会有一点落差。用餐时间，店里人潮空荡荡。这间餐厅因为同样贩售马来西亚当地菜色，也遭到波及。而说到马来西亚美食，不论是咖喱、椰浆还是结合两者的乐沙，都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重口味。其中粿条还有这个特色。粿条的话，就是以锅气为主，一定要大火，然后再短时间，像刚刚炒也是最多用30秒到1分钟之内就要把它完成。粉制成的粿条慢炒会过于潮湿，快速炒快速吃就。 就是粿条美味的关键，制成时间短或是重口味是否都可能成为案发因素之一。店家态度保守，但不可否认，时间发生之后，业绩很快出现影响，应该少了30%，30%到40%。可是有些店是还 OK 的，只是点粿条的量就减少了。老板透露，粿条保存有一定程序，通常到货后的1到2小时就要马上分装放冰箱保存，超过2天就一定要丢弃。如果粿条已经不新鲜，用嗅觉也能轻易闻出异味。 这次炒粿条中毒到底是哪个环节出问题？外界也盼相关单位尽快给出答案。华视新闻陈天顺、卢云传特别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尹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